不是，你这样，我希望有一部分年龄比较大的，打球开始的比较晚的女同胞，不要被这胡圈给吓倒。我教你们一招，不叫胡圈，叫蹭一板小上旋。什么意思呢？第一，下旋我愣打，我愣打的话把握性不大，对吧？第二，我也没那么大的那个那么好的肌肉力量去抡去了。第三，我是近台动作完全可以小一点。什么意思？就这种球，你比如说啊，弧圈是这种弧圈，对吧？这怎么了？你哎，这怎么了？这个一样啊，就是有摩擦，但是没有那么大力。对，你说的太对了，就是这意思。你往前站，往前站，往前站。对，来，你试试啊，试试啊，我看看你。还有保护。他就是，大家伙儿看见没有？人家每次来球之前，他有引拍。对，你现在就是什么呀？你现在这个，你这个正手啊，这有一个叫法。北京的土话，专业队里的土话叫敲，敲击的那个敲。第二个呢，说的好听一点叫突击。这我们当年打球的时候，庄洞他们打球的时候有这个，就什么，这叫突击，敲着打，非常杀伤力大。他动作小，线路变化多。现在觉得不值钱了，业余的里照样。你现在就是什么呢？撞击少一点，摩擦稍微减少一点，好不好？啊，就是你引拍啊，往后少一点，往下做一点，擦，来，来，哎，下手快一点，对，撞，连撞带摩擦，对了，走，这跟你那，这跟你，哎，对，对，这，对，对了，这板好，漂亮，对。对，对，走，走，摩擦，对，好，好球，这就够了。你可以就是说，说白了吧，比赛里紧张，你就多摩擦；机会好，你就多撞一点。它就是一个百分比的调节，懂我说的意思吧？另外，你再有点会点发球，会搓球，你就可以打了，你相当不错，你状态。是吧？好不好？那个握把我就不给你改了。说白了，为什么要弧圈？其实为了第一，当年是为了对付下旋球，是吧？你有对付下旋球的手段不就完了？对，是不是这道理啊？是吧？越不转，我撞击越多；越转的，我越摩擦多一点，不就完了吗？是吧？另外呢，就是你稍微练点就是腹线啊什么这些东西，你可以稍微练一练。再有搓搓搓，侧身打一板，发完球打一板，接发球蹭起来就够了，你就可以去外边打去了。当然你要再往下打，就是这张奎小叔，咱们下回分解吧，好吧？谢谢您，谢谢您。